请问俗语伫咧讲，圆人的扁，扁人的圆是啥物意思 ？A. 爱拼才会赢 ；B. 牛牵到北京嘛是牛；C. 就是看啥物人讲啥物话。嘿，你有40秒时间。我这2000比拄只题目更较难呢。所以这是上尾上决定性的一题咯。 2000个呢？圆人的扁，你刚刚可能是圆人的扁，扁人的圆。看人讲圆人，看人讲。你刚刚为什么是 C？ 为什么是 C？ 你刚刚为什么是 C？ 老哥，你刚刚为什么是 C 呀？见人说人话就是看人讲。看人讲那边圆人的扁，扁人的圆扁，我就讲人话咯。上简单，看啥讲啥。哦，看什么人讲什么话，意思对啊，是不是？好，差不多啊，这2000是我的呀。好，确定哦。确定。好，来，你的答案是？我确定我的答案是 C。好，咱来看者，看什么人讲什么话，对唔对？2000元确实无简单，啊，不过嘛免想伤济。姐，从来毋捌想过2000块上简单的题目，竟然上决定性啦！哎呦！而且哦，这种溜溜啊，迄落甲人骗，港骗。来，机会，来，因为牛牵到北京嘛是牛的意思讲袂改变嘛。哦。啊，但是我看这个题目是圆人的扁，扁人的圆嘛，所以应该是 A 爱拼才赢。咱来看这了，爱拼才赢，对唔对？ 哇！终于有个冰雹，得到2000咯！选出来是爱拼才赢的，来，老师。好，咱先来讲这句的念法吼，是爱念做圆人的扁，扁人的圆，伊爱念平声。啊，因为伊毋是讲圆的人会变扁，这甲体格无关系。意思是讲，你若准讲你有病，其实你本底好的会变歹的，歹的有可能变好的。啊，爱病你就会变好。啊，像这款咱来讲，有时青光，有时月光。啊，你鼓励别人就是讲。 加赛落土3寸烟呐，你拢是咱马嘛有一步踢，啊一支草一点路，你只要拍拼有想就有步安尼。啊，另外迄个牛牵到北京嘛是牛，迄就是讲袂病，人就讲来会变，家母牙亏死安尼吼，讲来变家母牙亏死。啊，迄个看啥物人讲啥物话，就是迄个就是对，拢就是。伊较无咧，有家己的原则安尼，是，谢谢老师。